川普吹嘘被打脸，普京按下能源毁灭按钮，马斯克介入星链拦截俄军无人机，乌军3度攻入别尔哥罗德，海马斯跨境轰炸，乌军击沉赫尔松俄船，俄军发动2026年首度装甲冲锋，俄罗斯英雄被清除，士气直接凉透，口才打败子弹，乌弗鲁劝降俄看守，北约秘书长吕特彻底打碎各地换和平幻想。精彩资讯马上开始。不是说停火吗？怎么又打起来了？在特朗普意气风发向全世界吹嘘，在他的强大斡旋下，俄罗斯对乌克兰能源设施停火1周之际，普京违背了所有承诺，对乌克兰的能源系统和民用基础设施按下了毁灭的按钮，发动了规模空前的无差别袭击。情报显示，俄罗斯仅3日1夜就发射了450架自杀式无人机以及71枚各型导弹，共计521个毁灭目标，像死神的镰刀一样划破了乌克兰的长空。乌克兰的能源心脏再次遭遇断头台式的打击，包括750千伏特的基辅变电站、基辅4号、5号热电厂以及哈尔科夫5号热电厂全部遇袭。在零下20度的极寒低温下，普京试图通过冻结居民的供暖来迫使这个民族在黑暗中投降，但4年都不曾屈服的乌克兰防空部队再次上演了让五角大厦都惊掉下巴的神迹。他们成功拦截了其中450个目标，整体的拦截率高达 93.5%。而在这场防空战的背后，还有一个神秘的力量在悄悄发力，那就是马斯克的星链系统。Next A 新闻披露，星链技术团队已经应基辅的要求，对乌克兰境内的星链系统实施了限制，从而干扰了俄军的无人机。这是一场发生在轨道上的数位阻击战。据悉，马斯克对终端设备设置了严格的速度限制，只要侦测到移动物体速度异常，就会判定为俄军非法获取的无人机终端，并瞬间实施断网。这项措施让2架搭载星链的俄军精锐闪电无人机在还没看见目标前就变成了断线的木偶，直接坠毁。唯一的问题是，全域限制意味着乌军自己的无人机也可能受到限制，所以目前这还只是一项紧急性的临时措施。接下来火力军估计，乌克兰将计划使用白名单机制，仅批准本方的无人机在星链的终端运行。而且在火力军眼中，乌军绝不是那种会乖乖坐在地下室挨炸的性格，其必然会对俄罗斯展开对等打击。月初至今，乌克兰发动了今年以来第3次，也是最硬核的一次跨境攻入行动，目标直指俄罗斯边境的战略要塞别尔哥罗德。这一次，乌军第72机械化旅的布拉瓦营特种部队用行动诠释了什么叫常态化打击。流出的视频显示，乌军发射了海量的 FPV 无人机，像蜂群一样寻找着俄军防线的软肋。在4波连续不断的精准投弹后，俄军一套 TOS-1A 重型温压弹火箭炮系统遭受重创后被毁。这玩意儿又叫喷火坦克，一发弹头就重45公斤，爆炸瞬间能抽干周围所有的氧气。但在乌军无人机的点名下，这头末日怪兽连发射的机会都没有，就变成了自己人的葬礼。弹药讯爆产生的巨响长时间回荡在俄乌边境，照亮了方圆几十公里的夜空。这还没完，之后不到1天，乌军又向比尔格罗德市中心连发了2轮海马斯精确火箭弹。据悉，至少有5枚227公斤级别的弹药突破了俄军所谓的完美拦截网，落在了市中心的建筑物上。俄军的防空阵地在这一刻显得如此无能，10天之内3次大规模攻击，加上库尔斯克和布良斯克的告急，这说明乌克兰已经彻底把战火引向了俄罗斯本土。普京曾经宣称领土不可侵犯，但现在比尔格罗德的居民每天都在救火，这就是乌克兰给出的战略态度。既然你要冻死我的城市，那我就烧掉你的边疆。与此同时，乌克兰战场的南线与北线也发生了剧烈的连锁反应。在赫尔松，俄军舰正在沉没；在扎波罗热，俄军则发动了一场让人哭笑不得的装甲冲锋。让我们把视角转向那条决定命运的第聂伯河。长期以来，俄乌双方在赫尔松隔岸对峙，俄军曾狂言要占领右岸，但进入2026年，这个目标听起来更像是一个冷笑话。开源情报显示，这几天乌克兰海军第40旅成功突袭了赫尔松左岸的俄军控制区。这一次，乌军先动用了升级版的 FPV 无人机，精准投下了数枚特种炸弹，紧接着又通过密集的火炮覆盖了俄军基地。从航拍视频流出的画面看，这一片已被火光包围，有数艘俄军快艇起火爆炸，缓缓沉入江底。这标志着俄军在第聂伯河左岸的机动能力已经被彻底瘫痪。继1月26日，俄军被迫从奥列克西伊夫斯基岛撤离后，其南线的防御链条正在结构性崩溃。然而在东边的扎波罗热，不信邪的俄军发动了2026年的第一波装甲进攻，但火力军看完战报后差点笑出声来。这次所谓的大攻势，俄军竟然只派出了2架装甲车和14名伞兵，这哪里是攻势？
这简直是千里送人头。乌克兰第255突击团仅花了不到半小时，就用无人机把这2辆铁疙瘩变成了废铁。这种微弱的装甲突击反映出俄军手里的重型装备已经紧缺到了何种地步。而在顿涅茨克战场，战争则显得更加惨烈且具有现代感。在战火纷飞的顿涅茨克，人心的变化比导弹还要快。火力军先和大家说一位重量级人物的凋零——莫斯蒂莫夫。这位年仅27岁的上尉是俄国防部重点包装的宣传标杆。他曾获苏沃洛夫奖章，并由俄方长别洛乌索夫亲自授予最高荣誉俄罗斯英雄金星勋章。他原本是达吉斯坦农村的一个高材生，却在2022年被卷入战争。他参加过阿夫迪夫卡等最惨烈的战斗，死里逃生过数次。但在2026年2月2日，这位被莫斯科视为战神的象征永远留在了顿涅茨克的荒野里。俄方至今不敢公布细节，因为他的死对俄军基层的信心是毁灭性的打击。截至目前，相关消息还有待进一步确认。一旦证实的话，这也是乌军近期消灭的俄方最有名的中下级军官了。与此同时，另一个更具传奇色彩的故事正在社交媒体疯传。这是一个关于口才打败子弹的真实神话。在科斯蒂安蒂尼夫卡附近，一名叫亚历山德罗夫的乌军士兵在战斗中因伤被俘。在所有人以为他死定了的时候，惊人的一幕发生了。亚历山德罗夫在被关押的短短2天内，竟然凭借着惊人的意志与口才，成功策反了看守他的2名俄军士兵。这2名俄军被他说服后，不仅没有开火，反而决定与他一同穿越火线。这3人冒着双方的炮火，连滚带爬地回到了乌克兰控制区。这很可能是战争史上首次有战俘能带着看守一同投诚。虽然相关消息还有待进一步验证，但这足够说明现在的俄军底层对于为什么而战已经产生了彻底的崩溃。他们不想要普京的勋章，他们只想要一条活命。回到战场，乌克兰还在2月3日夜间袭击顿涅茨克的多个俄军目标，包括库拉西夫卡附近的俄军驻地和弹药库都遭受了重创，又或是在波尔塔夫卡摧毁了一个俄军前沿指挥所。这种精确到点的拔牙行动，正在让俄军的指挥链条像碎掉的玻璃一样难以修补。库皮扬斯克这座城市最近成了俄军总参谋长格拉西莫夫的大内宣重灾区，他一次又一次宣布占领，却一次又一次被打脸。目前的真相是，乌军正在逐步放弃那种死板的长距离防线，他们在森林与居民点中建立了一套极其灵活的前沿哨所网络，这让俄军的炮兵失去了目标，只能对着空地狂轰滥炸。乌军不仅在城内清剿残余，更玩了一手漂亮的反包抄。特种部队联合自由俄罗斯军团深入敌控区7公里，精确摧毁了俄军的一个大型野战弹药库。爆炸产生的震动，连苏梅边境都能感觉到。在库皮扬斯克乌兹洛维镇，2名闯入的俄军在绝望中被俘，剩余部队全军覆没。而在卢甘斯克，乌军则上演了一场高 CP 值打击，他们锁定了俄军一套价值5000万美元的道尔防空系统，并用一架几百块美元的无人机直接将这台防空神器变成了废铁，甚至连那台号称造价1亿美元、专门用来捕捉无人机的涅伯 SVU 预警雷达也没能幸免于难。乌克兰能打出这样的战果，除了前线将士的英勇，背后还有一股强大的外推势力。欧洲各国正准备撇下不稳定的华盛顿，联手为乌克兰打造一个新的安全港。当美国在特朗普的领导下变得越来越不可预测时，欧洲终于决定自救了。瑞典刚刚宣布了史上最大规模的援助计划，其中包括萨博预警雷达与鹰狮战机，这将极大地加强乌军 F-16的探测能力，让俄军战机在几百公里外就无所遁形。挪威大方地砸下70亿美元的军援预算，而德国的军工巨头莱茵金属甚至直接在罗马尼亚建立了战损修复中心。欧洲人正在用行动告诉华盛顿，即使你不再提供保障，我们也会守住这道最后的防线。值得注意的是，德国警方还在吕贝克市发动了突击搜查，一举打掉了向俄罗斯走私微电子产品的特务网络。据悉，在过去4年内，这个网络就向俄方走私了价值3000万欧元的电子产品。如今被打掉，加上欧洲真堵上这个缺口，意味着俄军的精密设备维修将彻底陷入停摆。而最重磅的消息来自北约秘书长吕特，他在最新的官方讲话中彻底打碎了特朗普所谓割地换和平的幻想。吕特明确表示，乌克兰的和平绝对不是靠签几张纸就能换来的，真正的和平必须伴随着北约的地面部队、先进战机以及强大的海军支援。吕特强调，盟友绝不能被普京的威胁吓到，必须让乌克兰在谈判桌上处于绝对强势地位。这番话等同于是向全世界宣布，欧洲已经做好了撇下美国单独与俄罗斯死磕的准备。目前，乌克兰已经实现了60%的武器国产化，再加上欧洲这笔天价的钢铁保险，以及普京最后的救命稻草朝鲜，现在连海上弹药运输都出现了断崖式下跌。2026年的冬天虽然寒冷，
但战火却照亮了新世界的轮廓。俄罗斯在等冬天冻结一切，但乌克兰却在寒冬中迎来了整个欧洲的钢铁盟约。视频最后，大家觉得，当俄罗斯英雄开始接连阵亡，当俄军士兵开始向机器人投降，梅德韦杰夫口中那个所谓的胜利出现端倪，到底还能骗多久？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硬核看法，我们一起深入讨论。如果你喜欢火力军的视频，记得订阅、点赞、分享并开启小铃铛，你的支持就是最大动力。我是火力军，我们下期再见。好的，各位观众朋友们，我们频道一直在聊真实的军事资讯和武器装备，后台也经常有朋友问，有没有值得推荐的入门级模型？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触到的产品。首先，它的外形还原度做得相当不错，比例准确，武器上的一些关键细节和标识也都有体现，材质也说得过去，拿在手上有不错的分量感。其次，它具备一定的可动性，对于理解基础操作原理有一定帮助，让它不仅是个静态摆件。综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来看，价格确实比较亲民。对于想入门模型收藏，或者单纯想在桌上贴一个摆件的朋友来说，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选择。商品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